江苏的一位姐姐找到我，让我给她安排一款茶台。茶台面根据材料设计雕刻金蝉，金蝉趴在葫芦上，葫芦吐水，整体做竹节循环流水，寓意招财进宝，福禄双全，顺风顺水。另一侧雕刻蜗牛，蜗牛望主，万事顺意。采用花梨木制作，花梨木这个材料木质稳定，颜色鲜艳，红红火火，长度1.8米，整体无拼接。姐姐看了非常满意，给了我1.8个 W。来，我们一起看一下做出来效果如何吧。